这一路奔波疲累，梅大侠，可否让小女进去坐上一会儿？外面有石头，姑娘随便坐。小女此行就是来结识梅大侠的。眉毛从不与人结识，我还有事儿，你先回去吧。这人心更是石头做的，幸亏我猜到了，他拿到了钱就会翻脸不认人，留了一手。 快看我发现什么了！快点，怎么样？哦，我想到他有钱了，但我不知道他这么有钱呀！哎呦！ 我今日知道了，什么才叫做一叶障目啊！呜呜！哎呀！哦。